第二个是 X Cafe。X Cafe 是由古民家改造而成的宁静咖啡馆，其中最推荐的餐点是自己用炭火烤团子，这是一道可以依照自己喜好烧烤后享用的体验型人气餐点。烤过之后，外层会变得酥脆，内部则保持 Q 弹口感，能品尝到馅烤的美味，再搭配玉手洗酱或红豆馅一起享用，美味更是加倍。